好，我现在已经开始录，马上来拍起来，不要拍新动态。我们现在要去吃什么？吃什么东西？我们找这家店找36分钟，终于找到。这是什么？印度香料王，操妈的！怎么找到了？看这边，这边可以拍吗？这边可以拍吗？可以吧？底下他们都拍。问一下。对，吃一个馒头，然后吃一个三角包这样。终于，吃东西之前一定要先看看菜单。我要讲对吗？吃烤饼比较好，还是你跟助理介绍？我已经知道我要点什么，我要点他们点的。我Excuse me. Yes. Can we video and? Yes, you can video, but not my video. Oh. Our video, but not mine. Oh, sorry. It's not me. You can hear. Oh. Okay. Good. Good. 反正你其实可以。后面那个肯定像笑话在讲。应该说这是你的影片，不是他的影片，你想怎么拍就拍。反正不行，他就阻止你了，没差。开吃吧，我可以当你的。啊，先打决战平安井。不要，你没有打粪便，他们玩你去吧。没有，我没有玩啊。我敢讲，你要去吗？我讲爽。等餐时。那我讲，我不是为了，我今天还是。我真的，真的，真的知道会剪进去哦。真的会剪进去吗？哦，那我还是不要讲话。不啦，反正我们等一下开始的时候再录。这个老板送的，对，老板送的沙拉。还有，我不想录镜。要录镜，你就拍这个沙拉。老板送，不然你来帮我录啊。我当你的摄影师啊，来。哦，我现在开始玩，我要吃这沙拉。蘸点酱。嗯，这沙拉吃起来。有种沙的味道。那我觉得它那味道，你应该要到就没有到的味道，没有味道。我要帮你笑一下吗？那我们再吃一看，我们再吃。时尚玩家都要懂一下。过的。好，再讲一次啊！他刚刚还没开始。你吃的沙拉有什么感想？我跟你讲，吃这红萝卜啊，我就只有一个感觉，我就感觉我像是在非洲草原上一只兔子。这个酱是什么？吃起来像蜂蜜跟什么的混合。那我来吃吃看这个沙拉。为什么吃起来有种沙的味道？那我刚刚是不是讲过？对，你刚刚讲过。大哥，还要换柯俊讲评语了。对这个沙有什么评语？全英文评语。我等一下30分钟。36分钟。40。过来讲看。6分。啊，跟你干掉！我觉得我们需要个摄影师来拍。好啊，帮我们拍一下。不行，是吗？不是吧？等一下，我们先拍，我们先拍。那你要扫光那个？没有，我要扫光了。啊，这个是什么饼啊？起司的三角包。然后，这是鸡肉三角包。我包。鸡肉三角包。嗯。这是芒果优格啊，我们现在芒果奶昔啊，啊，芒果奶昔，我这边还是芒果优格。另外这个换一下，应该我们直接来吃了。1、2、3、4，就一人一片吧。你这盒应该放在这边吧？1、2、3、4，一人一片。那切一半啊，啊，这样一人两片，每个味道都有啊。可是哦，这个里面的味道是不一样，是不是？我以为就有这起司，我以为就蘸酱不一样。我操，刚刚拿刀过。这是红酒，是不是？刀啦！那个啊，这三角部分就交给你了。
干，就是原味。你的部分就叫什么原味？我说这没有沾酱，沾。哎，对，好，沾酱，沾酱。吃啊，忘记沾酱，吃掉。先吃一个，看那个这味道。是那个原味，有一种感觉。应该要到就没有到味道。赢了！干，你跟他讲过了。好呀，我没有梗。哎，这个真的是，你就讲口感啊，真的是外酥内软。哇，那个有点酸酸的哦。嗯，这个绿酱有点酸酸的。我觉得沾这个比较好吃。这是什么酱？酱还是不一样吗？可是怎么吃啊？不一样啊！我喜欢这个酱。对，我觉得这个酱不错。一个鸡肉，一个鸡肉，一个 cheese， 我觉得原味就非常好吃。蘸这个酱也酸酸的，两个都酸酸的。可是这个比较酸。哦，对，那个比较酸。对，一酸到我就丢起来了。哎，真的很酸哦，那很香茅。这个酸就酸这样可以。哎，所以你们要正常的解说嘛。啊！死去，起身，我喝喝看你的。这没差多少。这个奶昔不奶昔？确定那是奶昔吗？奶。对，奶昔没有奶昔的感觉。哎，干这个饼太好吃，等一下。哦，没，好酸。整个饼都酸的。我们先专心吃，我们等一下下一道菜来，我们再拍。我来，继续录。什么？服务费。啊。费170块，吃个很快。170除以四十六，一个45，40几块，43。我跟你一起，你要说要7块，我被人充管了，不付钱仔，开玩笑啊。那你介绍一下我们刚吃的这个，刚吃完，这个都吃完了，这个就是铁盘子。对，好，这个就是一个羊肉咖喱，一个鸡肉咖喱，刚刚然后一个孜然饭，奶油鸡肉咖喱，然后两个烤饼嘛，一个原味，一个蒜味嘛。这个本来是原味的烤饼，这个本来是蒜头烤饼，然后他刚忘记开。我想要介绍一下这个正常的，这杯子是完全防呆的。你看，因为那下面那个很重的设计，我觉得不错，它是没电的。好，好，谢谢。在那边。那我们现在录干讲，你也在做事。我们吃完那一间印度料理王，是这样讲吗？对，印度香料，印度香料王。哇，你们有什么感想？你看那个我，干你看那些车子，我看车看起来非常好。哎，那个，还有就是那个你来吃的时候，钱包要带够啊，它里面。好饿，对，还好我们四个人也才1000多刀，1870块，还好四个人1800一个人。